很难达成。对，季大使接着讲啊，当然这也是德国的利益，我觉得真的是德国想想也蛮可怜的啊、哦。当然这个受限于压力，我们看到德国有一个什么红绿灯联盟啊，这个5G 网络排除中国设备，好像达成了一阶段的共识，分成两个阶段嘛啊、哦，要消除中国的这个一些设备等等啊、哦，那你看到第一阶段2026，第二阶段2030啊、哦嗯，那第一个呢，这时间压到了2030，距离现在时间实在是很长。反而总而言之，言而总之哦，就是要去华为。好，我们有共识，但是呢，因为 A 困难、B 困难、C 困难，所以这个时间呢要一直往后压。与此同时哈、哦，就当初签了约，所以德国电信商会蒙受重大损失，也警告啊、哦，要采取法律行动，要去告政府。所以现在真的是，当然德国内部我们看到他的这个政党啊，好，这个意见相左的非常多，再加上这个内部这个电信巨头们的一个这个法律动作。好，另外我们看到这个华为离开之后呢，接下来什么伊利信啊、瑞典啊、芬兰的一些要进来啊、哦。还有一个，我也觉得请季大使一起讲，这个非常有意思。我们很久以前谈过，大陆有家手机大厂叫传音，你可能知道华为啊、小米，你可能不知道传音。传音这个手机大厂很特别，它在非洲非常受欢迎，因为它的手机内建模式哦，非洲人皮肤颜色比较黑一点哦，他拍那个颜色比较深色皮肤的人特别好看，尤其在夜里，它也可以拍得清清楚楚。你用一般的其他的手机，可能晚上就会分不清楚，对不对？如果肤色太黑的话，但它就是可以。所以这款手机在非洲大受欢迎，但是肯亚要动手了，因为他在肯亚逃税哈、哦，美元30亿，所以现在肯亚发现之后呢，哦，要对他进行控股总部进行突击检查啊、哦，你怎么看？我觉得不管是德国还是肯亚，我认为幕后的黑手都是美国，都是美国。因为美国现在叫他的所有的盟友哈、基本上抵制华为。那当初连英国都不愿意，英国当时就说我有三十亿英镑的损失啊，谁帮我出？那后来英国还是买单了，可见美国的压力是非常的大。那我想这个红绿灯联盟就是现在德国三驾马车的这个领导班子哈。这里面当然啊，绿党跟这个自由党将来是坚决反中的哈、啊。我想他们一定是跟美国合作，不计成本、不计代价的哈、啊，排斥华为。可是现在问题就变成，就是说他们也算过，这个如果要把华为从现在德国的这个电信系统里面，那个损失非常大的，不是说几十亿啊，甚至上百亿欧元的这个损失，因为你要不同的设备取代哈、啊。那你要新的东西，你要再重新堆叠上去，那个成本是很可观的。那用得好好的，用得又很顺手，为什么？为了政治原因，要把它怎样？把它都拆掉，搞华为，搞这个哈 ，Nokia 跟这个 Ericsson 跟 Nokia 这两个公司，基本上你看他们在电信业，他们是落后的厂商啊。你现在还有看到 Nokia 的手机吗？你还有看到 Ericsson 手机吗？它是已经在国际这个哈这个电子电信的争端里面已经是怎么样，已经是落后者了，你还要再采取比较差的，所以这个完全是一个政治决定。那德国当然不愿意，德国的电信业者为什么要用花比较多的钱，然后去买比较差的产品，然后呢，我还要把现在的这些好的设备把它拆换，这个是一大笔损失，另外还有违约的问题。所以就是说，把政治的这个哈利益凌驾于这些实际的厂商利益哈，在德国不见得行得通。那肯亚最近我也一看到这个问题，我就觉得，因为肯亚总统上个礼拜还在华府，那么美国宣布说，美国得到了一个最新的非洲的盟友，就是肯亚。那个总理在那个肯亚总统在白宫啊侃侃而谈啊，那旁边的那个拜登啊就在那边听他讲。听他 大放他的理想，那这个部分我什么时候看到一个美国总统去亲自接待一个像这样的一个高规格非洲国家？我想他们就是要在非洲好找到一个气质打进去。那这里面我认为美国一定对肯亚有所承诺，那可是对禅英来讲的话也很奇怪，这个肯亚哪有这么大的商业利益，一个公司他有30亿美元的税款呢、啊，对，对我对非洲国家了解，我觉得他可能他整个国家的这个很多预算都没有那么大的预算的，光一个税款就这么多哈，这里面不排除有这个哈政治因素。不过传音基本上不是只在肯亚，肯亚不是只有一个市场，它是在全全
全非洲的市场，那个伊索比亚还有这些啊，南非啊，都有这个传音。可是这算是一个怎么讲？一个破口，一个开始了。我觉得不太会，而且不会、啊、而且中国大陆最近几年在这个在非洲哈最大的这个基建的投资哈，肯亚是其中之一、嗯。所以我觉得这个后面，我觉得哈是不是做得下去？以我对非洲政治了解哈，这个雷声大雨点小，后面啊这个搓麻将搓一搓啊就没事的哈。所以我觉得到最后可能不见得完全像美国人讲，比较不像华为嘛、啊、因为华为除了这个手机之外，它最主要是它有这个电信建设，有这个 5G 建设，有这个设备，它这些设备上也是供应商哦。那传音它其实就是手机，而且说实话它的这一块的独步，你说什么 iPhone 这也跟不上啊，对不对？对，这种细节上的照顾。对，不过美国人是系统性的，他基本上他做事都是系统性的。我觉得他在很多地方他都有要想出一个 solution， 就是说他是一个方案解决的方式。他发觉中国大陆在非洲影响力越太大了，他就会找到一些目标，然后用这些目标来达成他的目的。所以这个美国人做事就是这样，这个你去上他们的商业课也是非常清楚的。他们不跟你讲这些啊很怎么样抽象的东西，他只是说我找到这个人，我找到这个国家，我从哪里下手，对中国大陆可以产生打击的效果，就是如此而已。对，然后他找到以后，找到那个气质切入点，他就去做了，直接了当。对，直接了当。好，这一连串的题目都跟美国有关啊。大家好，我是主播张若愚。你知道肌肤年龄可以自己决定吗？25岁之后，胶原蛋白流失速度将大于生成速度。想要北泡泡的 QQ 脸，吃的保养最重要。皮肤好，人不老，真正的美丽来自于内在。实际研德国专利胶原蛋白生态，快点购，全台独家贩售。德国专利原料进口，成分天然，零添加。平均分子量2000 Bq，小分子，好吸收。重金属、西药检验、SGS 检测全过关，品质安全有保障。一天一包 Verisol 女神专用胶原蛋白，无论你是想维持肌肤 Q 弹，甚至产后补充，都十分推荐。在这里想告诉大家，这不是药，保养习惯就要从现在开始。90天青春有感计划，拥有弹性美肌，超级 easy。输入推荐代码，还可以享有更多的额外优惠折扣哦。